一大早睡眼惺忪，打开冰箱搜罗一下可以做早餐的材料。我准备做三人份的早餐。材料：一、午餐肉六片；二、大虾三只；三、鸡蛋三个；四、苹果半个。调料汁：一、色拉酱三大勺；二、糖半勺；三、甜芥末酱两大勺。做法：鸡蛋打碎，加点水，加点胡椒粉与盐，搅拌均匀后炒一下，出来的效果是嫩嫩的那种。听说加水才能炒出嫩鸡蛋，小技巧哦。苹果切薄片，放在面包第一层，午餐肉也切片，放在苹果片上面。我是放各两片，这个根据面包胚大小来定的。炒鸡蛋放在午餐肉片上面，大虾开片煎熟，放在鸡蛋上面。调料汁要涂在面包盖子上，多涂一点也不会滴下来。这个又是小技巧了，如果调料汁加在鸡蛋里，吃的时候会滴滴答答，弄得满手都是酱汁，真是会影响用餐心情的。把面包盖子盖好，用手压一下固定住，防止材料掉出来哦。面包胚内侧煎一下，如果有烤箱就把完成的热狗三明治用190度烤5分钟，出来后面包是香脆松软的，一口咬下去满满的好吃与健康哦。你还不快去试试？谢谢观看支持凯特 KT 在韩国 Vlog， 下次见。